顾云深，你要不要脸啊？顾云深，你到底想干嘛呀？贴身保护苏夫人，看不出来吗？你，哎，娘子别走，你休想让我跟她睡一张床。锦瑟是我娘子，你想跟她睡，你配吗？ 我跟他睡一张床的时候，你还不知道在哪座山头上玩尾巴呢。顾云深，你欺人太甚，我跟你拼了！够了，你们两个都给我滚！